云林县文化处邀请多位学者来到后尾糖厂会监所写的状况，因为这一天要进行审查会议。暂定古迹这个部分，我们就是会就是依委员会去依文化资产法，还有一些文化资产的一个基准则来审议。讨论的内容就是会依文资法去讨论，有古迹也有历史建筑这样子，然后去做决议。也有可能没有登录，就有三个选项去做决定。5月份所设被烧掉一栋，因为保护文化资产临时的申请，经过学者审查，6月24号，文化处将村落的13间公告列为暂定古迹。对此，糖厂有因的看法。要整体规划，你要做前期做什么使用，然后要把这个送到县政府去审理，审理完了，他才核准建造。所以不可能说我们台糖随便就可以把它拆掉。糖厂挖出老事那这些都是不实的这个事实不管是土地重新利用，或者是树仔的处理，拢需要经过中央和地方的审查。所以糖厂并无认为只有列为古迹这种做法。这一届员工嘛站出来表明立场。那个也被一些游民在那边暂住，然后在那边吸毒。火烧了，他们一直在怪说是不是我们员工在干嘛？为了开花，那其实都在污蔑我们。所以这样的清楚我们如何能够在文资审查会议当中，我们确定它能够限地古迹。台糖员工和要求专属保留的民众，在现场发出因的诉求，不管对这边，拢是为着家己所住的这片土地，免怎做上适当的处理，需要政府、糖厂和民众用上中立的看法，做出上适合这个所在的规划。记者林依玲采访报道。